好，今天要做啥？我们今天员工餐吃啥？小编拿了这一碗，说这还要吗？要不要丢掉？我说不行，这是精华哎。因为我其实不知道这一碗是啥。然后你知道这一碗是什么？就是我们蒸鸭腿的这个里面的汁跟油都是精华，所以说不能丢。然后里面那个杂质我们等一下可以不要。然后我就想说，杂质。那个要怎么用呢？然后我就想到说，我们可以后柜子里面有个面线，所以我就想说，可以来怎么做？这个，我准备一锅水，然后我想要来做这个，你知道大家有没有吃过的那个两面黄？没有。你没吃过面线？我吃过面线煎。面线煎就是我不知道你的那个跟我讲的是一样，反正就是面线烫一烫，然后下去再用油煎嘛。对。所以是同样的东西吗？应该是吧。应该是。然后我就想说，那就可以来做啊。然后我们就可以再加个蛋。蛋是随人家的吧？还是本来就？它本来是就是要裹蛋。没有下去煎吗？有就清冰箱，有什么就做什么啊。哦，好。创意料理嘛，大家有没有清冰箱的经验？好，然后拿一个锅子。你是因为不想浪费这个鸭汁嘛？对啊。所以才再加工。对啊。现在要来煎什么？煎面线。煎面线。一定要有油。你看它变软，我就要把它捞起来，没有让它熟。直接这样一坨。对啊，不然要怎么煎？我们只有分散，这样很大一片哎。当然要分散啊，把它变圆的啊。不是说我们就会变成，就是可能个人分一片小片，对。好，那是这个时候我就把这个汤，对，我们那个吃细致一点。吃细致一点哦，过滤一下。因为底下有我们之前就是腌鸭子的那个渣，就是不是渣调味料。那这个调味料没有，调味料我们就不要，要不然这看起来就黑黑的。大火先收汁，然后里头就会那个面线就会吸附很多的鸭油鸭汁。所以我们这不用再调味了，因为那个鸭就已经调味过了。对啊。好，你看它是收干了，刚才这一步就不要了。你看那面线还是有点糊糊的，所以一定要过一下水，就不要。开始喽，然后我现在又因为已经收干了，我们现在就可以小火一点，就是煎它嘛。对啊，现在开始煎啦。然后刚才不是有这蛋嘛？蛋把打散。哦，有焦焦的了。旁边对，金黄开始出来了。再小火一点。为什么喜欢一直在说清冰箱料理呢？因为我们家冰箱实在是满到一个爆炸，应该可以吃半年都没有问题吧？可能还可以再久一点。对，因为我们人口少，吃的东西也有限。对啊。面线是已经熟了啦，然后我现在把它倒进去。这个不知道是哪里的料理怎么会就是研发这种面线煎？没有，其实应该是煎面。两面黄是煎面啊，上海菜。哦，上海的菜。那它煎面，它的面就是面线的面吗？不是啊，就一般我们吃的面。对啊。
那是我们台湾自己改良变面线，是这样吗？不是啊，是因为我家里只剩下面线。所以，可是我以前也是吃面线啊，我没有吃其他面过哎。真的哦。所以我一直以为都是面线啊。就变通嘛，就是你知道，家里有什么就做什么啊。不然你如果真的只是为了要做一个东西，然后就看着食谱，然后又把所有东西都准备好，那你家里又堆了一堆东西。你做5道菜，家里就一堆了，然后就剩下一堆的食材，对，对不对？还没，慢慢煎。哦，那个肉的味道出来，很香，有很香，鸭汁的味道。差不多了。好，要来翻了。哇，好漂亮哦！这颜色很美。就两面金黄色就好了。对啊，就叫两面黄。这是今天我的午餐，现在几点？员工餐。哦，2点了，现在吃下午茶嘞。大家冰箱是很满的还是很空的？我家很空，基本上我家的菜不会过第2个晚上，就是只会隔一夜，然后隔天就是晚餐、午餐就把它消灭掉。好习惯，那你家一定离市场很近。啊，就走过去对面就是啦。对啊，通常有这样的习惯的，就是家里离市场很近，要什么就走去买就有了啊。可是如果说你家里是像，比如说我们住山上，然后要买的东西不可能随时要下去买东西，去市场的那个路程大概要15分钟，15分钟。所以你就会觉得那还是备一点粮在家里好了。备着就越备越多了。从1个冰箱变2个冰箱，然后从2个冰箱变3个、4个，现在家里有4个冰箱。好香哦！是哈。所以就是大家家里有一些这种，就是那真的不要丢，它真的是宝贝。你只是不晓得要怎么用它。其实要不然的话，你事实上就是在稀释加个汤，加个水，然后打个蛋花，放个豆腐、青菜，也就是一锅汤嘛。一锅高汤，然后做出来的一锅汤。好了。漂亮。这边的蛋液就在这边，然后蛋又可以帮助这个面线聚合。不容易散。对啊，这样就好了。你看多快。我们员工餐真的都是这样随便吃而已，然后吃起来其实很高贵的那种感觉哦。盛盘。什么？让大家看一下。有蛋的这一面。来吃。很简单。好酥哦，超酥的声音。这是不是超简单？而且我想，可能这样子加起来不到20块，我们2个就吃饱了。就面线跟蛋而已啊。对啊，蛋1颗不要10块钱。对。来，这就是我们的员工餐，因为我们现在一边工作一边吃东西。简单快速吃吃，谢谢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要看得到吗？没有断。对。不拿这一块。我就想说，既然都拿了，就直接把它弄断。超香的。好酥哦。
很脆，两面脆脆的，然后你要加那个蛋，就又增加它的这个丰富性，然后又营养啊。如果只有面线的话，又有一点点觉得太单薄，太单薄。对啊，好好吃哦。一般家里应该会有面线，没有面线有面条，对吧？面条什么面条都可以吗？可以哦，你只要像刚才第一个步骤把它煮熟，那面线很快就捞起来。那其他的如果粗一点的，就让它煮久一点。可以啊。刚刚认真做好像不需要5分钟哦。没有啊，所以我说5分钟10分钟就结束了，要怎么教？你就面，而且你面没有放很久啊，你就放在热水里，一下就起来。我主要的梦就是让它吸这个鸭的那个。我说放到那个热水软掉吗？让它软。然后还有，因为里面它有面粉啊，上面会有面粉啊，就是表面的那个啦，会浊浊的。然后你把它等于穿烫一次，让它洗掉，这样你的面线就不会糊糊的，比较清爽。2个人，1人吃2片，刚刚好。清了冰箱，然后又没有多菜。对，昨天我跟小编2个人在清冰箱，在整理冰箱，然后我们2个人就是说，我们要互相督促。现在谁再买东西进来，剁手指，对，而且是买那种重复的东西。对，所以我以为你面线是多买的。他今天在看到面线的时候，这哪里来的？那个脸马上变，这哪里来的？我说我们家本来就有的。他说对啊，我就知道家里还有啊，我以为你又跑去买。真的。好好吃哦，而且这样子就吃饱了。对啊，因为我觉得这样吃比用烫的好吃面线。慢吃哈。而且你有用烫的面线，你一定要再配什么酱啊之类。我们还可以可以沾，对。你可以加料。在这里吗？对啊，你看现在清完东西找不到了吧？我在门口，在那个门口。我想说，对，突然打开想说东西在哪？这是我们的旧包装。叉子在哪？哦，打不开。没。大小姐好辣辣，小小鱼。然后如果说你想要再加一点调味，就可以加一点。这是新包装吗？旧的新的。那是小辣吗？你要不要加一点？哎呀，这小辣，这是我们的旧包装1.0，这是2.0，哪一个比较好看？当然是2.0啊，怎么可能会越改越不怎么样呢？为什么1.0不好看？是因为有我吗？不是1.0，就是看不到太多那个内容物，然后2.0这样就是可以看到更多，然后就可以看到里面有更多的小鱼。哦，还好你现在讲话蛮清楚，很会转呢。小鱼，哈哈，这里。不要觉得我们吃很好。今天是我们在清冰箱。对，我们真的在清冰箱。要一部相片，不然我们给大家看好了，跟你吃完。看什么？我们真的需要清冰箱。哦，好啊，因为我们昨天其实才清一半。哇，这个是我们清过的冰箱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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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会冷藏。有觉得有没有很多空间看起来好像很干净，一目了然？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还没清以前的。这是冷冻。这是冷冻，密密麻麻的，完全已经要打开就是那种会爆开的。
你知道这里面有多少东西吗？哦，我可以来放个对比，慢一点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个 before 跟 after。拉远。哦，差这么多啦、对啊，而且里面你看都已经有空间了，超满，然后已经都不知道那里面放了什么东西，太多了，真的太多了。所以我们现在就是拿冷冻的出来退的同时去搭配东西，然后慢慢清冰箱。对啊，然后我们就激励自己说，不能再买。每一天都一定要拿2样冷冻的东西出来，然后再去搭配做别的东西，所以最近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就可以上来一直看我们做清冰箱料理。如果说你家里也是跟我家一样，是有这么多的冰箱，有这么满的东西，我们大家一起来清冰箱吧。过年快到了，把冰箱清一清，这样子你过年才可以买更多新鲜的年货，然后继续再放到明年。买新鲜的再放到明年，然后年底再清。还是要买少一点，我觉得现在真的要买少一点，然后就是吃新鲜嘛，对不对？对。今天的清冰箱料理就到这里，来期待我们下一次清冰箱料理。好，看下次要清什么这样。对啊，好，今天直播到这里。